暴躁的混球大坏蛋。哎，电影真难看。我觉得还挺可爱的。太棒了！哦，走路看路好不好？全身都烂掉的怪胎。好棒啊！你真坏！我是班顿·塔伦泰拉，世界上最伟大的影片导演。难怪你这么面熟。想不想主演我的新电视节目呢？暴躁的混球大坏蛋。报酬怎么样？你饰演的角色是爱生气的混球，哈哈，喜欢乱骂人怎么样？那也不错啊。英雄，这是我练习饰演另类角色的最佳机会呀！现在我们先来测验一下。我要你们让服务生尖叫。哦，可是那样好坏呀！没错。哦，哎，我觉得你的吐司太难吃了。哦，我觉得我好坏呀！不错的开始。哎，我来为你示范一下好了。嘿，你学会了没有啊？奥提斯，你太坏了！很好，太完美了。再来，给我多一点。嘿，小笨狗现在变成大热狗了。哎，没关系，这只是演戏，你就忍着点吧。哦，太好了，我就喜欢你们这么坏。祝你圣诞快乐！